当你闭上眼睛，试着在脑海中勾勒南北朝时期的文坛群像时，会看见什么样的景象？是梁武帝萧衍主持的文学雅集，还是沈渊、谢朓那些显赫一时的文坛领袖？可在这些熙熙攘攘的历史人影中，有一个人的身影却如同幽灵般若隐若现，他叫王吉。仅凭10个字，便在中国文学史上刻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。可他的生平事迹却在浩如烟海的史书典籍中近乎消失殆尽，这难道不是一件极其诡异的事情吗？一个能写出“蝉噪林于径，鸟鸣山更幽”这样惊世骇俗之句的文人，为什么会在史书中成为一个几乎透明的存在？翻遍24史，关于王吉的记载少得可怜，南史仅用寥寥数语带过，梁书甚至连独立传记都没有给他。这种史料的极度匮乏，在中国历史上那些留下千古名篇的文人中，几乎是绝无仅有的现象。李白、陆甫虽然生前困顿，但史书对他们的记载详尽充实。王勃虽然英年早逝，但关于他的生平轶事仍有迹可循。唯独王吉，像是被历史刻意隐去了似的，只在《若若夜兮》这首无言诗中留下了生命的全部痕迹。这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隐情？是历史的偶然遗漏，还是有意的刻意回避？要解开这个谜团，我们必须先回到那个风云变幻的南北朝时代。公元5世纪末到6世纪初，正值南朝齐梁之际，这是一个极其特殊的历史时期。用明体诗风方兴未艾、沈渊、谢朓等人创立的声律理论，正在文坛掀起革命性的变革。这个时期的文学创作讲究的是声乐和谐的对仗工整，文人雅士们沉醉在精雕细琢的艺术追求中。然而，在这样一个讲究声律、推崇雕饰的时代，王吉的“蝉噪林于径，鸟鸣山更幽”却以一种反常规的方式，用动态衬托静态，以声音表现寂静，开创了一种全新的艺术境界。这种创作手法在当时绝对是石破天惊的创新。我们知道，王吉大约生活在齐梁之际，也就是公元490年到520年前后。这个时间段横跨了南齐末年到梁朝初年的动荡时期。齐明帝萧鸾在位时，朝政腐败，宗室相残。永元之乱后，萧衍起兵夺位，建立梁朝。短短20多年间，南朝政权经历了2次更替，无数家族在政治风暴中臣服消亡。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，一个文人的生平资料为何会大量散失？这是单纯的历史遗漏，还是另有原因？让我们先来看看史书中关于王吉的零星记载。南史隐逸传中提到，王吉字文海，琅琊临沂人，琅琊王氏，这可是魏晋南北朝时期赫赫有名的世家大族。从王导、王羲之到王献之，琅琊王氏在东晋时期几乎垄断了朝廷要职，王与马共天下的说法正是指这个家族。可到了南朝齐梁时期，琅琊王氏虽然仍然保持着世家大族的地位，但政治影响力已经大不如前。王吉作为琅琊王氏的后人，按理说应该有相对详细的家族谱系和生平记载，但事实却恰恰相反。史书记载王吉曾任职于官府，但具体担任什么职位，在哪里任职，任职多久，这些基本信息都余烟不详。只知道他曾经游历若耶溪，写下了那首传世名篇。若耶溪位于今天的浙江绍兴境内，是一条清幽秀美的溪流，自古以来就是文人墨客喜欢游览的圣地。王吉为什么会去若耶溪？是公务在身，还是隐逸避世？史书没有给出明确答案，但从《若若耶溪》这首诗的意境来看，王吉当时的心境显然是追求超脱世俗，向往自然的。余黄河泛泛，空水共悠悠，阴霞生远秀，阳景逐回流。蝉噪林于径，鸟鸣山更幽。此地动归念，常年悲倦游。全诗8句40字，前面6句都在描写若耶溪的自然景色，直到最后2句才点出内心的情感。此地动归念，常年悲倦游，这2句透露出什么信息？一个人在外漂泊已久，看到这样的山水美景，突然生出归隐之心，感叹自己常年在外奔波的疲惫。
这是一个仕途失意之人的心声，还是一个厌倦官场之人的感慨？在南朝的政治生态中，文人的处境往往极其微妙。梁武帝萧衍虽然爱好文学，广纳文士，但他的政治手腕却相当残酷。建立梁朝后，萧衍对前朝齐朝的旧臣进行了大规模的清洗，有些人因为政治立场问题被贬谪流放，有些人则选择主动归隐以求自保。王吉作为琅琊王氏的后人，在这场政治风暴中扮演了什么角色？他是主动选择远离政治中心，还是被迫离开官场？更令人费解的是，在梁朝建立后的文学活动中，几乎看不到王吉的身影。梁武帝萧衍喜欢组织文学雅集，经常召集文人学士在宫中赋诗作文。沈约、任访、刘孝绰这些文学名家都是座上常客，可王吉却从未出现在这些记载中。以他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的文学成就，不可能不被当时的文坛注意到。唯一的解释就是，他要么主动远离了文坛，要么被文坛刻意排斥。让我们深入分析一下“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”这两句诗的深层含义。表面上看，这是对自然现象的精准描绘，用蝉鸣和鸟叫反衬出山林的幽静。但在文学创作的层面上，这种以动衬静的手法，在当时是极其罕见的创新。南朝文学讲究的是华丽的辞藻、工整的对仗、严谨的声律，而王吉却用最朴素的语言，表达出最深邃的意境。这种创作风格，与当时主流的文学审美是格格不入的。更深一层来看，蝉噪和鸟鸣这两个词汇，在中国古代诗歌中往往具有特殊的象征意义。蝉鸣被认为是高洁的象征，因为蝉引鹿而生，不食人间烟火。屈原在《离骚》中就用蝉来比喻高洁的品格，而鸟鸣则常常与自由超脱联系在一起。王吉选择用这两种声音来表现幽静，是否在暗示自己追求高洁、向往自由的人生态度？是否在用诗歌表达自己对现实政治的不满和对隐逸生活的向往？在南朝的政治文化中，隐逸是一个极其敏感的话题。一个有才华的文人选择归隐，往往被视为对现实政权的不满或抗议。陶渊明在东晋末年选择归隐田园，就被认为是对刘宋政权的消极抵抗。而在齐梁之际这个特殊时期，政治立场的表态更是关乎身家性命的大事。王吉如果真的因为政治原因选择归隐，那么史书对他生平事迹的忽略，就很可能是一种刻意的回避。我们再来看看王吉所处的琅琊王氏在梁朝的处境。梁武帝萧衍在夺取政权的过程中，得到了一些世家大族的支持，但也与一些家族结下了梁子。琅琊王氏在这场政治变革中持什么态度，史书记载不详。但从梁朝建立后琅琊王氏在朝廷中的地位来看，这个家族并没有得到重用。这是否意味着琅琊王氏在萧衍夺位的过程中持观望或反对态度？而王吉作为这个家族的成员，是否也因此受到了政治上的牵连？有学者提出了一个大胆的假设，王吉可能与齐朝末年的某些政治事件有关。齐明帝萧鸾在位期间，为了巩固权力，大肆诛杀宗室和大臣，很多文人学士被卷入政治斗争，或被杀害，或被流放。王吉会不会也是这场政治风暴中的受害者？他游历若耶溪，会不会正是在逃避政治迫害，常年悲倦游？这句诗是否暗示他长期在外流亡，不得安宁？还有一个值得注意的细节，南史将王吉列入隐逸传，而不是文苑传，这个分类本身就很有深意。隐逸传收录的是那些退隐山林、不问世事的人物，而文苑传则收录在朝为官的文人学士。将王吉归入隐逸传，说明史书编纂者认为他的主要身份是隐士，而非在职官员。可他既然在官府任过职，为什么不列入文苑传呢？这是否暗示他的官职经历存在某种不便明说的原因？让我们把视角拉回到王吉创作入若耶溪的具体时间和背景。若耶溪在南朝时期是一个重要的地理位置，靠近会稽郡，也就是今天的绍兴一带。
这个地区在南朝历史上曾经发生过多次重要的政治军事事件。齐梁之际，会稽一带就是萧衍起兵的重要根据地之一。王吉出现在若耶溪，是单纯的游览赏景，还是有其他不为人知的目的？更引人深思的是，王吉在写下“蝉噪林于径，鸟鸣山更幽”之后，就彻底从历史记载中消失了。没有人知道他后来去了哪里，做了什么，何时离世，葬在何处。一个能够创作出如此经典诗句的文人，就这样无声无息地从历史舞台上消失了，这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谜团。在古代中国，但凡有些名气的文人，死后总会有门生故旧为其撰写墓志铭、立传记，即使是隐士也不例外。可王吉却连这些都没有留下，仿佛他从来没有在这个世界上存在过一样。我们不妨大胆推测，王吉的消失可能与当时的政治环境有着密切关系。梁武帝萧衍在建立政权后，对文化领域的控制非常严格。他虽然提倡文学，但也严格审查文人的思想倾向。任何被认为有政治问题的文人，都会受到打压。如果王吉因为某些原因触犯了政治禁忌，他的个人资料被刻意抹去就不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在中国历史上，这种因为政治原因而被史书除名或淡化处理的例子并不少见。还有一种可能，就是王吉自己选择了彻底的隐遁。在看透了政治的黑暗和官场的倾轧后，他可能决定彻底切断与世俗社会的联系，隐居山林，不再参与任何社会活动。这样的选择在南北朝时期并不罕见，许多有才华的文人都选择了这条道路。但即使是这样，通常也会有一些蛛丝马迹留在史书中，比如他隐居的地点、与他交往的朋友、他的生活状况等等。可王吉却连这些都没有，这就显得非常不寻常了。从文学史的角度来看，王吉的“蝉噪林于径，鸟鸣山更幽”对后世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唐代的王维、常建等山水诗人都继承和发展了这种以动衬静的艺术手法。王维的《全生夜微时》，日色冷青松常见的万籁此俱寂，但雨中清音，都可以看到王吉的影子。宋代的欧阳修、苏轼也对这两句诗推崇备至，认为是描写自然景物的绝唱。可是，这些后世的文人学者在推崇王吉诗句的同时，却对他的生平事迹几乎一无所知，只能根据《入若耶溪》这首诗来推测他的人生轨迹。这种现象本身就很不正常。在中国文学传统中，对于有重要成就的文人，后世学者总会进行深入的考证和研究。像李白、杜甫、白居易这些诗人，后世为他们撰写的传记、年谱、研究著作可以堆满整个书架。即使是一些不太出名的诗人，只要留下了优秀的作品，后世也会努力挖掘他们的生平资料。可对于王吉，后世学者却几乎无从下手，因为实在是没有足够的史料可供研究。这难道不是一个巨大的历史疑案吗？让我们再从社会阶层的角度来分析王吉的处境。作为琅琊王氏的后人，王吉应该属于当时的士族阶层。在南朝，士族的地位虽然不如魏晋时期显赫，但仍然掌握着大量的社会资源和政治机会。可王吉似乎并没有充分利用这些资源，反而选择了一条与主流社会渐行渐远的道路。这是他个人的选择，还是被迫的结果？南朝时期的士族内部也存在着复杂的派系斗争和利益纷争，不同的家族、不同的分支，在政治立场和利益诉求上可能截然不同。琅琊王氏作为一个庞大的家族，内部也必然存在着不同的政治倾向。王吉所在的这一支，在齐梁之际的政治变动中，可能做出了错误的政治选择，因而遭到了梁朝政权的冷遇或打压。这可能是导致他远离政治中心，隐居山林的重要原因。我们还要注意到，《入若耶溪》这首诗虽然流传下来了，但王吉的其他作品却几乎全部散失。一个诗人不可能只写一首诗，王吉必定还创作过其他作品。可这些作品为什么都没有保存下来？是因为他的作品在当时没有得到重视，还是因为某些特殊原因而被刻意销毁？
在中国历史上，因为政治渊源而焚毁文人著作的事例屡见不鲜。王吉的其他作品会不会也遭遇了类似的命运？更令人好奇的是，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这2句诗为什么能够流传下来？是因为它们的艺术价值实在太高，以至于即使在政治打压的情况下也无法被彻底抹去？还是因为这2句诗被当时某位有影响力的人物所欣赏和传颂，从而得以保存？历史上确实有这样的例子，一些文人的作品因为得到了权力阶层的赏识而得以流传，而其他作品则因为缺乏这种政治保护而散失。在南朝的文学批评传统中，对诗歌的评价往往与作者的身份和地位密切相关。一个政治上失意或被排斥的文人，他的作品很难得到公正的评价。王吉的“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”能够突破这种政治偏见，得到广泛认可和传颂，本身就说明了这2句诗具有超越时代和政治的艺术价值。可是，为什么在承认其艺术价值的同时，却对作者本人采取了忽视甚至回避的态度呢？我们也可以从文学流派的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。南朝文学有着明显的流派倾向，不同的文学集团之间存在着激烈的竞争和对立。王吉的创作风格与当时主流的咏鸣体有很大不同，他追求的是自然质朴、意境深远，而不是声律严谨、辞藻华丽。这种风格上的差异，可能导致他被主流文坛排斥，而主流文坛的排斥，又进一步导致了史书对他的忽视。在南朝，文学批评往往掌握在少数文坛领袖手中。沈约、任访这些人不仅是杰出的文学家，也是重要的史书编纂者。他们对文学作品和文人的评价，很大程度上决定了这些人在历史上的地位。如果王吉因为某种原因得罪了这些文坛领袖，或者他的文学主张与这些人相左，那么他被史书边缘化就不难理解了。但这样的解释似乎又站不住脚，因为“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”这2句诗得到了后世几乎所有文人的推崇，包括那些主张咏鸣体的诗人和批评家。如果王吉真的是因为文学观念的差异而被排斥，为什么他的这2句诗又能得到如此高的评价呢？这其中的矛盾和悖论，让王吉之谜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让我们再回到若耶溪这个地方，这条溪流在中国文学史上有着特殊的地位，不仅因为王吉的这首诗，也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充满文化意蕴的地方。相传西施曾在这里浣纱，这里也是越国的故地。对于南朝的文人来说，若耶溪不仅是一个风景秀美的地方，也是一个具有历史文化内涵的所在。王吉选择在这里吟诗作赋，是否也有着特殊的寓意？越国在春秋战国时期曾经历了从弱小到强大再到灭亡的过程，这段历史对于后世的文人来说，往往具有警示意义。勾践卧薪尝胆的故事，更是成为了中国文化中坚韧不拔、忍辱负重的象征。王吉在若耶溪写下这首诗，会不会是在借古讽今，表达自己对当时政治局势的看法？此地动归念，常念备卷游这2句，是否暗含着更深层的政治隐喻？在解读古代诗歌时，我们必须考虑到当时的政治环境和文化语境。南朝时期，文字狱虽然不像明清时期那样严酷，但文人淫言获罪的事例仍然不少。许多文人在创作时都会采用隐晦的手法，用典故以象征、比兴等方式来表达自己的真实想法，以免触犯政治禁忌。王吉的这首诗表面上看是山水诗，但其中是否隐藏着政治寓意，这是一个值得深入探讨的问题。史书对王吉的记载虽然简略，但隐逸这个身份标签本身就很能说明问题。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隐逸并不是一个简单的生活方式选择，而往往具有政治文化上的深刻含义。一个人选择隐逸，可能是因为不满现实政治，可能是因为遭遇挫折，也可能是因为追求某种理想的生活方式。王吉被列入隐逸传，说明他最终确实选择了远离尘世的生活道路，但这个选择背后的具体原因，史书却没有告诉我们。我们还可以从王吉的姓氏来寻找线索。琅琊王氏在南朝虽然地位有所下降，
但仍然是有影响力的家族。这个家族的成员在当时的政治、文化各个领域都有分布。可为什么偏偏王吉成为了一个被历史遗忘的人？是他个人的遭遇太过特殊，以至于家族不愿提及，还是他与家族的关系出现了某种裂痕，导致家族不愿为他立传记录？在中国古代，家族的谱牒是记录家族成员的重要文献。琅琊王氏这样的大家族，必定有详细的家谱。可我们今天看到的各种琅琊王氏的谱牒中，关于王吉的记载同样稀少。这说明，即使在家族内部，王吉也是一个被刻意淡化的人物。这种情况的出现，往往意味着这个人的经历存在某种不光彩或者敏感的因素，家族不愿意过多提及。当我们把所有这些线索串联起来时，一个模糊的轮廓开始浮现。王吉很可能是一个在政治斗争中失败的文人，他可能因为政治立场问题或卷入某些政治事件而被排挤出政治中心，不得不远走他乡，游历山水。在若耶溪，他写下了传世名句，这可能是他人生中最后的文学辉煌。之后，他选择了彻底的隐遁，或许是主动的，或许是被迫的。而他的家族和当时的史官，出于种种考虑，对他的生平事迹采取了淡化处理的态度。这样，一个才华横溢的诗人，就在历史的迷雾中渐渐消失了。然而，历史的吊诡之处就在于，那些试图遗忘他的人最终失败了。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，这10个字，以其无法抗拒的艺术魅力，穿越了1500年的时光，仍然在今天的人们口中传颂。王吉的名字可能被历史淡忘，但他的诗句却永远镌刻在中国文学的丰碑上。这或许正是文学的力量所在，它可以超越政治的压迫，超越时间的侵蚀，成为永恒的存在。但我们的追问并没有结束，王吉的谜团还有更多需要揭开的面纱。他究竟卷入了什么样的政治事件？他与当时的哪些人物有过交往？他的其他作品到底写了些什么内容？他最终的归宿又在哪里？这些问题都等待着我们继续深入探索。历史有时候就像一个巨大的拼图游戏，我们需要从零散的碎片中慢慢拼凑出完整的图景。而王吉，这个在历史中若隐若现的诗人，他的完整故事还远未结束。要真正理解王吉的消失之谜，我们必须把目光投向齐梁之际那段血雨腥风的历史。公元501年，萧衍起兵攻入建康，齐和帝萧宝融被迫禅位，南朝齐就此灭亡。这次政权更迭看似平和，实则暗流涌动。萧衍虽然表面上以禅让的方式获得皇位，但在此之前和之后，都进行了大规模的政治清洗。那些曾经效忠于齐朝的官员文人，命运各不相同。有些人即使转投新朝，得以保全性命，甚至升官进爵；有些人犹豫不决，最终遭到贬谪流放；还有些人坚持救主，不是被杀就是被迫隐遁。王吉处在这个历史的十字路口上，他做出了什么样的选择？史书对此讳莫入深，但我们可以从一些蛛丝马迹中寻找答案。首先，王吉在齐朝时期确实担任过官职，虽然具体职位不详，但这说明他曾经是齐朝的官员。当梁朝建立时，他面临着一个艰难的选择，是继续为新朝效力，还是选择离开官场。从他后来有利若耶溪的行为来看，他很可能选择了后者。这个选择在当时是需要巨大勇气的。放弃官职意味着放弃稳定的收入、社会地位和家族的期望，但王吉似乎毅然决然地做出了这个决定。是什么促使他做出这样的选择？是对新政权的不认同，还是对官场黑暗的厌倦？或者，他是否亲眼目睹了太多的政治杀戮，以至于心灰意冷，决定远离这个是非之地？让我们再仔细审视如若耶溪中的“常年悲倦游”这一句。常年说明他在外漂泊的时间很长，倦游则表达出疲惫和厌倦。一个人为什么会常年在外漂泊？最可能的原因就是不能或不愿回到原来的地方。联系到齐梁之际的政治环境，王吉的倦游很可能不是自愿的旅行，而是被迫的流亡。
他可能因为政治原因不能回到健康，也不能回到家族所在地，只能游历于山水之间，寻找心灵的慰藉。在南朝的政治文化中，有一个值得注意的现象，那就是很多有政治问题的人物会选择去会稽郡一带避难。这个地区远离政治中心，健康，山水秀美，适合隐居。同时，这里也是一个文化氛围浓厚的地方，有许多文人雅士在此聚集。王吉选择来到若叶溪，可能不仅仅是为了游览山水，更可能是为了寻找一个相对安全的避难所。我们还要注意到王吉在入若叶溪中适用的一些特殊意象。鱼黄河泛泛，空水共悠悠。鱼黄是一种大船，泛泛是漂浮不定的样子。一个人乘坐大船在水上漂浮，没有明确的目的地，这难道不是一种漂泊无依的象征吗？空水共悠悠更是营造出一种空旷寂寥的氛围。整个人生就像一艘在空旷水面上漂浮的船，不知道该驶向何方，也不知道何处是归宿。这种深刻的存在主义式的孤独感，很难说仅仅是游山玩水时的感受，更像是一个在政治风暴中失去方向的人的内心写照。再看阴霞生远秀，阳景逐回流这两句，阴霞和阳景形成对比，远秀和回流也形成对比。这种强烈的对比手法，是否也在暗示着某种政治上的对立和冲突？在中国古代诗歌中，阴阳往往被用来象征对立的两方势力。王吉用这样的意象，是否在暗示他所处的政治环境充满了对立和冲突？当然，这些都只是推测。但如果我们把这些推测放在齐梁之际的历史背景下来考察，就会发现他们并非毫无根据。梁武帝萧衍虽然爱好文学，但他的政治手段却相当残酷。他在夺取政权后，对前朝的旧臣进行了系统性的清洗。据《梁书》和《南史》记载，齐朝的很多官员在梁朝建立后遭到了不同程度的打压，有些人被明确处死，有些人被贬谪流放，还有些人虽然保住了性命，但从此再也没有得到重用。在这样的政治环境下，王吉作为齐朝的旧臣，如果不及时表态效忠新朝，就很可能被视为政治上不可靠的人。而如果他确实对新政权持保留或反对态度，那么他的处境就会更加危险。选择离开官场游历山水，可能是他在那个特殊历史时期保全自己的唯一选择。更令人深思的是，史书将王吉列入隐逸传，这个分类本身就很有意思。在中国史书的编纂传统中，隐逸传收录的往往是那些有才华但不愿或不能入仕的人。这些人或者是因为政治立场问题，或者是因为性格原因，选择了远离官场的生活。把王吉归入这一类，实际上是给他贴上了一个政治标签，暗示他与主流政治保持着距离。让我们再从文学批评的角度来分析王吉的处境。南朝文学有一个重要的特点，就是文学批评和政治权力紧密结合。一个文人的作品能否得到认可和传播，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他的政治地位和与权力阶层的关系。沈渊、任访这些文坛领袖，不仅是杰出的文学家，也是梁武帝的重要谋臣。他们对文学作品的评价，往往会受到政治因素的影响。王吉的“蝉噪林于静，鸟鸣山更幽”虽然艺术价值极高，但在当时可能并没有得到应有的重视。这不是因为这两句诗不够好，而是因为作者的政治地位不够。一个被政治边缘化的人，他的作品很难进入主流文学的视野。即使有人欣赏这两句诗，也可能因为作者的政治问题而不敢公开称赞。这样，王吉在文学史上的地位就被大大降低了，他的作品也随之散失大半。然而，真正伟大的文学作品是无法被政治完全压制的。蝉噪林于静，鸟鸣山更幽，这两句诗凭借其无可比拟的艺术魅力，在民间口耳相传，最终突破了政治的封锁，成为千古名句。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个文学战胜政治的典型例证。那些试图通过政治手段压制这两句诗的人，最终都被历史遗忘了，而王吉的名字却因为这两句诗而永远留在了文学史上。我们还可以从王吉的家族背景来寻找更多线索。
琅琊王氏在东晋时期达到权力的顶峰，王与马，共天下说的就是王导家族与司马皇室共同掌控朝政。但到了南朝，琅琊王氏的政治影响力已经大不如前。这个家族在刘宋叶萧起、萧梁几个政权更迭中，一直采取相对保守和谨慎的态度，既不积极投靠新政权，也不明确反对，而是保持一种微妙的平衡。这种平衡策略虽然保证了家族的延续，但也意味着家族成员很难在新政权中获得重要职位。王吉作为琅琊王氏的后人，可能也受到了这种家族策略的影响。他在齐朝时期虽然任过官，但职位不高，说明家族并没有给他太多的政治资源。当梁朝建立时，家族可能更倾向于让他远离政治中心，以免给家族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王吉的隽永可能不仅是个人的选择，也是家族策略的一部分。家族让他离开健康，游历山水，既可以保全他的性命，也可以避免他因为政治问题而牵连整个家族。这种做法在当时的世家大族中并不少见，许多家族都会让一些成员远离政治中心，作为家族的后备力量，以防万一。但这样的安排对王吉个人来说，无疑是一种巨大的牺牲。他必须放弃自己的政治抱负，放弃在官场上的发展机会，过一种漂泊不定的生活。常年悲倦由衷的悲字，或许就包含着这种被迫牺牲的痛苦和无奈。他不是不想有所作为，而是时代和家族的选择让他不得不选择这条道路。让我们再把目光转向王吉可能接触过的人物圈子。在南朝，文人之间的交往是非常频繁的，形成了各种各样的文学群体和社交网络。沈渊、谢朓、任房等人形成了一个以用名体为核心的文学圈子，这个圈子与梁武帝的关系非常密切。而另外一些文人则对永明体持保留态度，追求更加自然质朴的文学风格。王吉显然不属于永明体那个圈子，他的诗歌风格与永明体格格不入，他追求的是意境的深远和语言的自然，而不是声律的严谨和辞藻的华丽。这种风格上的差异，可能导致他被主流文学圈子排斥。在一个以永明体为主流的时代，坚持自己独特风格的诗人往往会被边缘化。但王吉也不可能完全孤立，他在游历山水的过程中，必定会遇到一些志同道合的朋友。可惜的是，史书对这方面的记载几乎是空白，我们不知道他和谁交往过，不知道他和谁讨论过诗文，更不知道他是否有知己好友。这种信息的完全缺失，本身就很不正常。在中国文人的传统中，朋友之间的唱和、书信往来是很重要的社交活动，也是留下历史记录的重要途径。王吉的交友记录几乎完全空白，说明要么他真的过着极其孤独的生活，要么这些记录被刻意抹去了。如果是后者，那就更加印证了王吉存在政治问题的推测。在古代中国，一个人如果被认为有政治问题，不仅他本人的记录会被删除，连他的社交网络也会被追查和清理，与他有过交往的人可能会被牵连，所以这些人也会主动销毁与他相关的一切记录，以求自保。这样，王吉就成了一个彻底孤立的个体，在历史中没有留下任何社会关系的痕迹。我们还可以从王吉诗歌的流传方式来寻找线索。蝉噪林于静，鸟鸣山更幽，这两句诗是如何流传下来的？在纸张还不够普及，印刷术尚未发明的南朝，诗歌的流传主要靠口耳相传和手抄。一首诗要流传下来，必须有足够多的人记住它、传颂它。王吉的这两句诗能够流传下来，说明他们在当时就引起了一定的反响，有一些人喜欢他们并记住了他们。但这些人是谁？他们为什么会记住这两句诗？他们是在什么场合听到或看到这两句诗的？这些问题的答案可能永远无法找到了，但我们可以合理推测，这两句诗最初可能是在一些不那么正式的场合流传开来的，比如在民间，在隐士群体中，在一些政治上不得志的文人之间。这些人不属于主流文学圈子，他们的活动和交往不会被正式记录下来，
但他们对文学的热爱和对优秀作品的欣赏能力，使得王吉的诗句得以保存和流传。到了唐代，情况发生了变化。唐代的文人对南朝文学进行了系统的整理和研究，许多南朝的作品在这个时期被重新发现和评价。王维常见这些山水诗人在创作中继承了王吉的艺术手法，他们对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这两句诗推崇备至。通过这些唐代诗人的传承和发扬，王吉的名字才重新进入了主流文学史的视野。但即使到了唐代，关于王吉的生平资料仍然极其稀少。唐代的诗人和批评家想要了解王吉的生平，同样面临着史料缺乏的困境。这说明在南朝时期对王吉的记载缺失不是偶然的疏漏，而是一种系统性的忽视或回避。这种系统性的忽视，只有在存在某种政治原因的情况下才会发生。让我们再回到那个核心问题：王吉究竟做了什么，以至于被历史如此对待？我们可以提出几种可能的假设。第一种假设，他可能卷入了齐梁之际的某个具体政治事件，比如支持了某个失败的政治集团，或者参与了某种反对萧衍的活动。这样的行为在当时是极其危险的，一旦败露就会招致杀身之祸，即使侥幸逃脱，也会被列入政治黑名单，从此不得翻身。第二种假设，他可能因为某种原因得罪了梁武帝或其亲信。在专制社会里，得罪了最高权力者往往意味着个人政治生涯的终结。梁武帝虽然爱好文学，但他同时也是一个权力欲极强的统治者。如果王吉在某些场合说了不当的话，或者他的诗文被解读为有讽刺新政权的意味，就可能招致灾祸。第三种假设，他可能是因为家族政治立场的问题而被牵连。琅琊王氏在齐梁之际可能站错了队，或者至少没有及时表态支持萧衍。作为这个家族的成员，王吉自然也会受到影响。为了保护家族，他可能被要求离开政治中心，以使家族与他保持距离。第四种假设，也是最具有浪漫色彩的一种，那就是王吉主动选择了归隐。他看透了政治的黑暗和官场的倾轧，决定追求一种更加自由和纯粹的生活方式。这种选择在当时会被视为对现实政治的消极抵抗，因此受到官方的冷遇和史书的忽视。这四种假设并不互相排斥，很可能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。王吉可能既有客观上的政治压力，也有主观上的理想追求。在外部环境的逼迫和内心理想的召唤下，他最终选择了远离官场，游历山水，追求精神上的自由。而这种选择注定了他会被主流历史所忽视，但也成就了他在文学史上的独特地位。从更宏观的历史视角来看，王吉的遭遇其实反映了南北朝时期知识分子的普遍困境。这是一个政权频繁更迭、政治斗争残酷的时代，知识分子往往成为政治斗争的牺牲品。他们或者被迫卷入政治漩涡，或者选择逃避现实。无论哪种选择，都意味着巨大的个人代价。王吉只是这个时代无数悲剧人物中的一个，他的故事是整个时代悲剧的缩影，但王吉又是特殊的。他虽然在政治上失败了，在生活上漂泊无依，但他在文学上却取得了永恒的成就。蝉噪林于境，鸟鸣山更幽这两句诗，以其独特的艺术魅力，超越了时代的限制，成为中国诗歌史上的经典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真正伟大的艺术作品是不会被政治压制的，说明文学的价值最终会得到历史的公正评判。我们今天重新审视王吉的生平和遭遇，不仅是为了满足历史好奇心，更是为了思考一个更深层次的问题：在政治权力和文学艺术之间，应该保持什么样的关系？历史一次又一次地告诉我们，当政治权力试图控制和压制文学艺术时，最终失败的往往是政治权力。那些曾经不可一世的权力者早已化为尘土，但那些优秀的文学作品却永远流传下来，继续感动和启迪着后人。王吉的故事还告诉我们，一个人的历史地位并不完全取决于他在史书中的记载有多详细，而更多的取决于他留下的精神遗产。史书可以被权力者操纵，
可以有选择性的记录或忽略某些人和事，但真正有价值的思想和艺术是无法被彻底抹杀的。他们会通过各种途径流传下来，最终获得应有的认可和地位。现在，让我们再次回到若耶溪畔，想象1500年前，王吉站在那里的情景。他乘坐小船，在清澈的溪水上飘荡，两岸青山如黛，林木葱茏，蝉鸣声此起彼伏，鸟叫声在山谷中回荡。但这些声音非但没有打破山林的寂静，反而使得整个环境显得更加幽静深远。在那一刻，王杰忘记了政治的纷扰，忘记了人生的坎坷，他完全沉浸在大自然的怀抱中，感受到了一种超越世俗的宁静和自由。就是在这样的时刻，他写下了那2句千古名句。这2句诗不仅是对自然景物的描写，更是他内心世界的真实写照。在喧嚣的世界中寻找宁静，在动态中发现静态，在有声中感受无声，这不正是一个历经沧桑的灵魂对生命真谛的领悟吗？王吉用他的亲身经历和深刻思考，为我们揭示了一个永恒的真理：真正的宁静不在于没有声音，而在于内心的安详和超脱。此地动归念，常念悲倦游，诗的最后2句表达出回归的渴望和对漂泊生活的感叹。但王吉最终有没有实现他的归念？他是否找到了心灵的归宿？历史没有给我们答案。也许他在某个山林中度过了余生，过着清贫但自在的生活；也许他在某次游历中遭遇不测，客死他乡；也许他最终还是回到了家乡，但选择隐居不出，不再参与任何社会活动。无论是哪种结局，我们都可以相信，他在若耶溪的那次经历，在他生命中留下了最深刻的印记。王吉的故事给我们留下了很多启示。首先，他提醒我们，历史记载并不等于历史真相。史书是人编写的，必然会受到编写者的立场、价值观和所处时代的影响。有些重要的人和事可能被故意忽略或淡化处理，有些不那么重要的事却被大书特书。我们在研究历史时，不能只看史书的表面记载，还要透过字里行间去挖掘那些被隐藏的信息。其次，王吉的故事告诉我们，真正的价值往往不会被时间淹没。王吉在世时可能是一个失意的文人，可能过着艰辛的生活，可能被同时代的人所忽视，但他留下的那2句诗，却穿越了1500年的时光，至今仍然被人们传颂和欣赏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真正有价值的东西，无论在什么样的环境下，最终都会显现出它的光芒。再次，王吉的遭遇反映了知识分子在专制社会中的艰难处境。在那样的时代，一个有独立思想和艺术追求的人，往往很难在官场上立足。他们要么选择妥协，放弃自己的理想和原则，要么选择抗争，但往往付出惨重的代价，要么选择逃避，退隐山林，保持精神上的独立。王吉选择了第3条路，这是一种无奈的选择，但也是一种值得尊重的选择。最后，王吉的故事提醒我们要珍惜和保护文化遗产。如果不是因为蝉噪林愈静，鸟鸣山更幽这2句诗流传了下来，王吉这个人可能就会彻底从历史中消失，没有人会记得曾经有这样一个才华横溢的诗人存在过。文化遗产的保护不仅仅是保护物质层面的文物古迹，更重要的是保护那些承载着思想和艺术价值的精神遗产。每一件流传下来的作品，都是前人留给我们的宝贵财富，都值得我们用心去珍惜和研究。今天，当我们再次吟诵“蝉噪林愈静，鸟鸣山更幽”这2句诗时，不仅要欣赏它的艺术美，更要思考这背后的历史和人生。王吉用他的一生，为我们诠释了什么是真正的文人风骨。在政治的压迫下，他没有屈服；在生活的困顿中，他没有放弃对美的追求；在孤独的漂泊中，他保持了精神的独立和人格的尊严。这样的品格，在任何时代都是值得尊敬和学习的。王吉的生平虽然在史书中消失了，但他的精神却永远活在他的诗句中。每一次有人吟诵这2句诗，
王吉就在那一刻复活了。他用10个字超越了死亡，超越了遗忘，获得了永恒的生命。这或许是历史对他最公正的回报，也是对所有真正的艺术家最好的褒奖。千百年过去了，若耶溪依然在流淌，蝉依然在鸣叫，鸟依然在歌唱，但那个曾经在这里留下千古名句的诗人，他的足迹已经无法追寻，他的声音已经消散在历史的风中。然而，只要中国的文学还在延续，只要还有人在吟诵诗歌，王吉就不会真正消失。他的名字将永远与那2句诗联系在一起，成为中国文学史上一个永恒的存在。这就是王吉的故事，一个被历史遗忘却又因文学而永生的故事，一个充满谜团却又充满启示的故事，一个让我们思考历史、文学和人生的故事。他的生平或许永远是一个谜，但他留给我们的精神财富却是清晰而永恒的。在这个快速变化的时代，当我们感到喧嚣和浮躁时，不妨想想王吉，想想他在若耶溪畔的那份宁静和超脱，想想他用生命诠释的那种文人风骨。或许，这才是我们今天重新审视王吉最重要的意义所在。